早安，今天我要叫我的比亚迪去槟城，要叫比亚迪去槟城去 service， 所以他时间到了就拿去 service， 要检查一下看他的车，他的电板有没有什么问题吗？所以这是正常的。现在我去接水哥一起过去，顺便去槟城找美食，看一下槟城哪里有好吃的。我顺便去找我姐姐一下，先去看一下酒店最近有什么大变化吗？好了，我要开车喽，就这样啊。等一下才拍给你们分享那些美食。下面来傣高佬吃早餐，就在阿里妈而已。麦当劳对面，这里很多东西吃的哦。广州炒粿条。多谢。哎，东西好看。这里很多好吃的，我们就选择吃多谢。这咖啡一杯2块，多谢两片3块，1块半，好吃啊，多谢不错。好吃，这里生意很好哦。现在我们就一人吃一点，等一下去到槟城再吃。如果这边吃太饱的话，去槟城就不能吃了。啊，这里的它的酱料很好吃，酱料非常香。咖啡也不错，咖啡好喝。包肉粥肉就是这一家。好了，我们吃了一点点的这个印度煎饼，现在要去槟城找美食喽。槟城我们来啦，我要开车了。现在我要过着美丽的大桥，这桥太美了。我来到比亚迪喽，把车交给他们 service， 过后他们有一个服务，就是带我们去我们想去的地方，过后再回载我们回来，连回来拿车 service 差不多要2-3个小时。这么多比亚迪啊，这里 service， 这就是比亚迪 service center。 所以这边在我把车交给他们，他们做 service， 连他们有一个服务，就是载我们去我们想要去的地方，所以等一下我们要去格尼，他就会载我们去格尼，车修理好了，他会到回来载我们。哦，服务好好哎，他们的服务很好啊，现在送我们去格尼，他们用 BMW 送我们去格尼，他们送我们去格尼很好。啊，巴拉马哥啊！很爽哎，用 BMW 送我们来的。所以等下车 service 好了之后，他又倒回来这边接我们回去，这就是比亚迪的服务。这样的服务你就不能大汉了，一定会去买到比亚迪的车。其他的车有没有这样服务我就不懂啊，我知道比亚迪有这样的服务的，因为去年我来 service 的时候，他们就送我去 Kingsway Mall 那边，极爽啊！我跟水哥两个做到好像大老板这样。所以现在我们来到格尼，在这边逛逛，等下找美食，这样就对了啦。哦，我们来 Starbucks 坐比较好。我在这里等下约我姐姐来这边吃午餐。我来着来着又看到比亚迪卖车的地方，这个 Alex 就是卖车给我的，很好的 salesman。啊，比亚迪。你们如果要买比亚迪车，找 Alex 来的，他是
the best salesman 在这边的。Thank you。真的，你们找他，比亚迪新车。这辆是新的，比亚迪新的矮的车，它的电可以跑700，啊，可以跑650。就是讲一次可以直接到吉隆坡了，不用充电了。看一下里面，哇，不错这个。180千马力左右。不错，这辆很美。我的比亚迪是在这里买的，也就是跟 Alex Brother 买的。所以你们要买的话，他的电话在这里啊。不要 call 我了啊，直接找他。call 我忘记。他的电话在这里，就是这个 brother， OK， 他的生意很好的。走喽走喽，跟他打完广告了。没有业配的啊，一分钱都没有赚的啊。走喽，买这些找个美食比较好。因为刚才 Alex Brother 他人不错的，卖了车过后他的生意很好，服务也很好。所以现在我要等我姐姐过来这边接我们去吃午餐，我要请我姐姐吃午餐，所以我现在没有事情做，先去麦当劳喝咖啡，因为今天没有喝到麦当劳，没有喝到麦当劳咖啡好像有瘾这样的哦。所以这是格尼的麦当劳啊，我们来先喝咖啡。想一下，哎呀，我们还是去 Juice 咖啡比较好喝。换地方，换地方。我想到要去 Juice 咖啡比较好喝，所以换地方。Juice 不知道在哪里，我们去找一下看。我们还是去喝 Juice 咖啡比较好。格尼的 Juice 咖啡不知道在哪里，要去找一下。你好热闹哦，那个 Juice 咖啡应该在楼下吧，去楼下找一下。 Juice Coffee， 这个 Prat Thai 很好吃的哦，每次排队的。这个卖的 cake 很甜很甜的，没有人哦。隔壁楼下有卖这么多美食哦。哦，我们问人了 ，Juice Coffee 在三楼，所以现在我们要上去楼上三楼。这里就是格尼最低层最下面的一层，卖很多美食。现在我们要上回去楼上三楼， Juice 咖啡在三楼。哇，茶几来了一个哦。我们问了 Juice 咖啡是在楼上三楼啊，三楼。现在就是在这个格尼 Plaza， 格尼 Plaza 已经是属于新加坡人的 management 了。一上三楼就看到 Juice Coffee 了。
Just Coffee 就在前面。OK， 在这边休息一下，喝咖啡。哈，终于被我们找到了 Juice Coffee。原来 Juice Coffee 是坐在这里的，我刚刚以为是没有地方好坐。This table is reserved for Juice Coffee customer only。Juice Coffee 是用手机订的吗？看到这。这个动作就知道是十二点了。我们坐在这边喝咖啡，我们的咖啡来了，多少钱了？六块九，送一粒。六块九，送一粒这个，送一粒咖喱霸王，它是一套的，六块九一杯咖啡，一粒咖喱霸。所以我们先吃一粒咖喱包先，不然要等我姐姐很久耶，她没有到嘞，要等到来两点就饿死了。她的咖喱包不错的，我吃过了，很好吃。加一杯阿门干哦，这样一 set 六块九，嗯，不错，很软啊，好吃。她的咖喱包不错耶，好吃，软软。喝完咖啡喽，自己拿去丢，吃饱了他自己丢在这边。走路，我要去找东西吃。我约好我姐姐，但是她不得空，所以等一下啊，我打包给她吃就可以。我们吃饱了才打包给她。450，还要三分钟了。Apple 的保姆券哦。原来是楼那边有一个 food hall， 我们上去看一下。日本餐，这火锅。哦，火锅，中国的火锅。One dish， 一碟一味，好大碟哦！这个啊，这边四楼的 food court， 刚我们讲的，这是隔壁第四楼的 food court。啊，哎呦，来啊，我在吃 KFC 啦，吃个搞个搞我的咯。啊，我很久没有吃过 KFC 了，一片够啦，这样肥了。这个9.9块了，有饭有鸡肉，和蒜和水。来呀，我们吃了，很久没有吃过了，一片鸡肉9.9一 set。OK， 我们买两 set 啊。我是20块。啊，我很多年没有吃 KFC 喽，这样两 set 20块，这是鸡肉比较大片啊，这是饭来的，这是 Costco。看这个鸡肉很大片了，这是饭，这样一 set。9.99，它这个是油饭来的，有姜的味道，做很香啊，鸡饭很香。谁跟我讲好吃？好吃，嗯。好似 I M S 嗰个咩？嗯，一百块加油好大嚿哦。啊，跟住好大嚿。我差不多几年没有吃 K F C 哦。你们看我视频到现在没有看过我介绍 KFC 的对吗？那个肯德基，就是麦乐饼啊，一套的。今天我吃了之后感觉到好吃哦，它的饭好好吃，很香。鸡肉已经很大片了，今天吃下去很饱很饱。哎，这个口说好像也不错了，越做越美了。肯德基有改善了，有改善了。
所以你们有时间去吃一下 Kevin's FC， 去试一下，不错的，9.99块不了，吃到饱饱。在其他火锅店的这样吃也差不多10多块啊。给 KFC 一个机会，给他一个机会去试一下，不然那个老爷爷好可怜哦，很多人吃我这边。雷哥吃到爽爽啊，他可说不错嘞，不错不错，好吃。那鸡肉很大片的，嗯，鸡肉很大片，吃饱了还要吃这可说惨了，这是青菜。我们吃到好吃，所以就打包给我们姐姐吃，等下来接我们去她的酒店那边，也是同样的啊，9.99块。今天的肯德基好吃哦，真的好吃，吃到我好饱啊，馋了。我坐在这边哦，一直有人在买哎，肯德基一直有人在买。你们多久没有吃这个肯德基了？去试一下，不错的，真的去试一下，好吃好吃。妈妈又有人打包了，同样的9.99的。今天我给这个肯德基害死了，吃到太饱了，辛苦，太饱太饱了，哎呦，他的饭很小包也这么饱，因为他的鸡肉长大了，变大片了，鸡肉，包肉走肉走肉，我打包麦当劳给我姐，哎，人打鸡给我姐姐吃，我不要去了，OK， 我不去我姐姐那边了，来不及了。那边叫我们拿车了，买的那个快餐肯德基给他，本来要去他的那个酒店那边的，现在来不及，因为那个车已经修理好了。我们现在倒回去格力逛逛，3:30那个比亚迪的车来载我们回去拿车。原本我是要去我姐姐那个酒店那边拍他的酒店一下的，现在不够时间了，太迟了。哇，这是日本的，全部还没假的，这是真的，假的了哦， presentation 的哦，哇，好靓啊，真的，我几靓几靓，今日带佢哋睇日本嘢，啊，似假的哦。都假噶啦，呢啲系假嘅。日本的咖啡。比亚迪派车来接回我们，去拿车。刚才那个 driver 来接我们，我们车来了，那个5490 BMW。我的车好喽，哇，多了半，多了半，你看回来车好喽，洗干净了，搞定喽，搞定喽，他们服务很好哦，他们服务太好了，哎，两个gap把我们挡路给我车出，看到吗？这就是比亚迪的服务，所以说比亚迪，你看他的服务太好了，在我们去格力，在我们回来，连出来的时候拿车的时候，还帮我们挡路给我们出来，太棒了。现在是4:05。我们要赶快离开这个大桥，不然的话今天是星期五，等下就会大堵车了，所以要离开这个大桥回到大三角。4:09的大桥就已经开始堵车了，槟城就是这样哦，看到吗？星期五4:00就开始堵车了，上大桥4:00的大桥就这么堵车了，堵车堵车，4:27看大桥这样堵，车完全不能走的，所以槟城就是有这个问题啊。我们终于回到大三角了，回到大三角了。